你人胸无大志，既不想文成，也不想武就，就想给以后的媳妇儿啊做个簪花梳头的丫鬟。我好了，你进来吧。 风采动人，吾见之甚为新车。我的衣服呢？为什么要我穿成这个样子啊？我的衣服呢？你的衣服都脏了，穿出去多不合适啊！ 你穿这件不挺好看的吗？行了，别看了，走吧。哎，你要顶着这头发出去啊？不然呢？来，我给你梳个头发。坐下，我给你梳个头发啊。阿云啊，你知道的，我最看不得别人糟蹋美人了。 想梳个什么头啊？十字髻、飞天髻，还是凌云髻？弄成这样呢，杜马髻也挺好看的。哎，给你梳了这个头，你就要老实点，不然一会儿就正散了。 谢公子啊，就算你是会给美人梳妆打扮，也用不着拿我来练手吧。你人胸无大志，既不想文成，也不想武就，就想给以后的媳妇儿啊做个簪花梳头的丫鬟，怎么样？ 挺好看的嘛！哎，我说你，干嘛总带着他呀？这好不容易打扮一番，他非得遮住，真是犹如锦衣夜行。我嫌丑。行，你也别光顾着吃了。 再吃啊！这刚给你借的衣服就该撑破了。你还说呢，都是你借这么一身衣服，穿的我别扭死了。不挺好看的？但是我说啊，你也别光顾着吃。此次大难不死，可有好好思过，以后还逞强吗？喂，我跟你说话，你听见没有？ 知道了，我不逞强，但我也不示弱。如果遇到不平的事，我还是会管的。这是干什么？如果说高手分九流的话，你将青龙主堵在一个小窄道里，杀了他的人，还能全身而退，所以我也算是高手。算，虽说呢占了对方轻敌的便宜，但是啊，你手上连个称手的兵刃都没有。
能做到这一步，证明你现在的功力足以跻身二流。二流？嗯，只可惜你这个二流啊，就是运气有点不好，满世界的喽啰你没有碰上，碰上的全是叫人闻风丧胆的大人物，显得有些狼狈。你一个写小曲儿的，会唱就行了呗，怎么还扭起来了？但是呢，倒也不必洋洋自得。这武道如攀山，一重过后还有一重。世上啊，还有不少的一流高手，比如一些名门前辈。奇门的道长，霍家堡的堡主。嗯，不错。这一流之上的是顶尖高手，凤毛麟角。不管名声怎么样，但是只要说出去，武林必然如雷贯耳。那这么说，我这二流也算是不错。那地煞、四象的人，他们算不算是顶尖高手？嗯，穆小乔算，青龙主不算。沈天树算，裘天进那样的恐怕就够不上了。青龙主位列四象之首，是因为他手下有一帮能打能杀的狗腿子，而且心机深沉，小花招层出不穷。这种人啊，十分危险，一不小心就能要你小命。但你要说他是顶尖高手，恐怕不必说别人，四象里的其他三位就要嗤之以鼻。这顶尖高手之上呢，是宗师级别的人物。你可知道这二者区别是什么吗？是什么？我说。这二者的区别啊，就是顶尖高手呢，每一代都有，但宗师级别的人物就不一定。枯荣手那对师兄妹剑走偏锋，亦正亦邪，且二人分一步绝学，稍稍差一点。北刀关峰早已隐退，留下个徒弟尚未成名，已经陨灭，也稍差了一层。但是山川剑呢，是武林无冕之尊，难道开宗立派补全绝学？这俩人却是实打实的堪称一代宗师。20年前，武林人才辈出，正是极盛之时。有多少绝学重现人间，又有多少轶事仍叫人津津乐道。只可惜啊，这个群星璀璨的时代太命短了，一阵风的功夫就过去了。是啊，山川剑和我外望先后亡故，枯荣手失踪，北刀锋刃，后来者如我娘，她也被风雨飘摇的48寨的繁杂事务所累，到现在也没什么记忆。而且日后再向前一步，恐怕也不容易了。沈天树穷凶极恶的袭击霍家堡，随后又到处寻找霍家腿法，也是因为想再上一层楼。只可惜，这种人手段龌龊，心术不正，我看他还是趁早拉倒吧。